当时他们正准备去虎牢关，我说你们三兄弟干不过他吕布一个。刘备想了想，说加上你大饼呢，加上我倒是有胜算，但是我没马呀。他们就给我弄了匹马，就是马作的卢飞快，弓如霹雳弦惊的那匹的卢马。我说我不要啊，这马房主害死过不少人。我说我要赤兔，他们说赤兔在吕布那，我还不知道赤兔在吕布那儿吗？我其实就是想找个理由不去。就在我们僵持不下的时候，一支飞剑穿门而过，直接插进了张飞的脑袋，张飞当场去世了。刘备当时愣了2秒，嚎啕大哭，拔出他的双股剑往我脖子上一架，我三弟没了，你要是不上就下去陪他。都知道张飞是出了名的爱打人，而且他的 QQ 签名写的是做鬼也风流。我说行，我去。然后我们仨就站在那个虎牢关的关口敲门，吕布就在他那个监控摄像头里往外看，门外何人？刘备说我刘备字玄德，关羽说我关羽字云长，告我了。我说我张飞字什么我忘了，但我不能露怯呀。我说张飞字你爹。当时这话一出，刘备关羽哇一声就哭出来了，以为我被张飞附体了，士气受到了极大的鼓舞。但是这句话同时也激怒了吕布，吕布骑着方天画戟，手提赤兔宝马就冲了出来。按照三国里说的，我现在应该上去跟他大战50回合，但是那个丈八蛇矛我不会使啊。眼看着吕布就向我冲来，我说狄卢快跑！狄卢不跑，房主啊，庞统就是这么死的。就在方天画戟插进我脑袋的前一刻，一把青龙宝刀神兵天降，关羽杀气腾腾，反贼休要动我三弟！我当时直接泪流满面，而且刘备也提着他的双股剑冲了上来，两人对吕布形成了双翼夹击之势。不料吕布一个横扫千军，挡开了关羽的大刀，向左一避，刘备劈空，吕布回身一个突刺，刘备落马险被斩杀。我一看这样下去不行啊，我就把那个丈八蛇矛往地上一扔，掏出了我的剔牙器。我说三信家奴，不行啊，冲击力不够。我说信奴，休要猖狂。吕布一听怒发冲冠，当场磕了个虎符，整个人都开始冒金光。我就看见他把那个方天画戟往地上一插，整个地都裂开了，然后他在那儿一顿蓄力，砰的一声，整个人都飞上天了。这招我听说过，传说中的从天而降的枪法，落地的时候方圆10里没有活口。当时其实我还想挣扎一下，但是刘备关羽已经在旁边挖好坑躺下了，说三弟算了，一起信耶稣吧。既然他们都这么说了，胜算好像的确不大，我也就躺下了。但是过了半小时，吕布还没有下来。刘备望着天空说道，看来这次是真的生气了，都怪三弟，话说这么重干嘛？关羽仍然不忘他的胡须。我当时的确有点自责啊，不应该这样说人家。这时赤兔马突然嘶叫了一声，我突然灵光一现啊，我就跑过去往那个赤兔马身上一跳，说赤兔找貂蝉。啪一下我就到了貂蝉的闺房里。当时貂蝉正在洗澡，我要是说我没有胡思乱想，那是不可能的，但我还有更重要的使命，儿女情长的事情就只能先放一放。当吕布冲破天空最低的那一片云彩的时候，他看见了貂蝉，满腔怒火瞬间化为一江春水，然后开始在空中紧急制动，一道狭长的黑色刹车线在空中拖了好几百米，最后还是刹早了一点。当吕布的速度降为0的时候，离地面还有20多米，泪水从他和貂蝉的眼里同时涌了出来，扑通一声，吕布摔死了。和历史记载的稍有不同，三英战吕布最终以3英胜出而告终。每当有后人看到这里，总是会忍不住发问，战胜吕布的究竟是什么呢？